女人在接受心理治疗时，心理医生竟突然头疼，之后便流出了鼻血。看到这些，罗恩吓得马上就离开了现场，因为在短短的2天之内，已经有4人用这样的方式死在了自己的面前，这其中也包括自己的养母。罗恩觉得这一切应该和自己的身世有关，于是他打通了养母留下福利院的电话，可对方并不知道他的存在。罗恩是91年被养母领养的，但福利院成立的日期却是95年，很明显自己的养母说了谎，难道这又是为了掩盖其他的真相吗？第2天，罗恩继续像以前一样去上班，却看到自己车上满是鸟的排泄物，这一定是树上的乌鸦所为。本就心情低落的他此时更加愤怒，下一秒悲剧就发生了。无辜的乌鸦死去，他惊慌地用衣服将其包裹，而这一切都被不远处负责暗中保护他的老黑尽收眼底。罗恩把不幸的乌鸦带到海边埋进沙滩，为了控制自己的情绪，他服用了镇定的药片后晕倒了。然后他身穿华丽的服装进入了幽静的幻境，即使幻境里有蛆虫啃食小动物，他也没有丝毫惊慌，因为他看到了死去的母亲。他在不停地召唤罗恩进入眼前的老宅。与此同时，老黑赶到了罗恩居住的游艇，通过触碰他用过的物品，他看到那4个人死去时的场景，同时他也意识到罗恩的危险程度。而清醒过来的罗恩很快就发现有人在跟踪他，解释的过程中，老黑不小心触碰到了他，不过这次他没有看到过去的画面，而是直接一口气没上来竟死过去了。急救车赶来后，罗恩就要离开，可在离开前，他利用老黑的脸解开了对方的手机，翻阅了手机的大量相册后，他了解到老黑从很早就开始跟踪他了，甚至里面还有他养母的照片。合影中的另一个女人和身后的老宅引起了他的注意。根据照片上的地址，他坐上了前往新奥尔良的飞机，同时他瘫痪多年的生母也受到了感应，突然醒来不再伪装，而新聘请的私人医生马上阻止了他的行为。他小声告诉女人，之所以他会瘫痪，全因为之前的医生听从了家族管家的命令，给他注射了镇定剂。其实眼前这个医生既不是正义的一方，也不属于邪恶的一方。晚上，女人趁没人监视，再次戴上了项链。恶魔也随机出现在她身边，并告诉她女儿正在赶来的路上。于是女人便找到最佳时机逃出了老宅，来到舅舅的家中，不顾对方的疑惑，召唤出项链里的恶魔，与其同步远程查看自己心心念念的女儿。这是他第一次近距离看到自己的亲人，但此时恶魔却向罗恩伸出了咸猪手。No！制止了恶魔后，他看到了女儿在新奥尔良居住的旅馆房间号。洗干净的罗恩还没出门就接到了老黑的电话，他惊讶老黑不但没有死，还活得好好的。而老黑没有像上次那样啰嗦，直接表明自己是正义的化身，并说出了罗恩家族世代被黑暗诅咒的秘密。此时罗恩的生母也赶到旅馆，恰好遇上了导致他瘫痪多年的家族管家。对方看到他醒来恐惧万分，他奉劝女人赶快回到老宅，似乎背后有着更大的灾难将要到来。可女人现在根本听不下去他的话，于是让项链里的恶魔控制住管家。随后他就进入了电梯，等电梯门打开的一刹那，素未谋面的母女第一次相见就互相认出了彼此，但下一秒母亲脖子上就出现一道血痕。女人到底又是被哪方的势力所杀呢？